瞬间风起涌，只怕经历苦战，是多伤越是顽强。生命就是人场激斗对战，爆发力量，旋转动力，持久不息，攻击防御，一场决力，改装变成平衡能力，冲破虚幻，胜利靠实力，做真实考验。磨练我的逆境心智，却不轻言放弃，迎难而上，求真相，是梦想，梦飞翔，发光发亮，胜负力防越敢越强，双头坚固，防改装变更强。寻路之旅。冲啊！战神之翼，拿出你的气势，烈火炎龙！加油，别输给他，一决胜负吧！星云，上啊！要决胜负，应该算上我呀！上吧，地逆神功！你太狡猾了！别得意，别忘了还有我呀！出击吧，烈地重甲！都到齐了，一口气分胜负吧！来了！怎么搞的？够了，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对战也要适可而止，赶紧收拾一下睡吧。教练，我们马上就要决出胜负了，拜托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吧。我已经说了，不行。叶星云，好好休息是陀螺手的基本原则，别光把体力浪费在对战上，再这样下去，你们只会越来越疲劳，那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走到幻域了。抱歉，我知道了。算你听话，赶紧休息吧，明天还要早起呢。是。分岔路吗？虽然不知道准确位置，但情报记载幻域就在北方，所以我们只要朝着北边走，那就肯定不会错了。好，就是这边。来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先休息会儿吧。我的腰啊，我的脚啊！不行，我走不动了。这是你们自找的，谁让你们昨晚对战到那么晚还不休息？我们知道错了。哎呦，别赖着了，起来，赶紧赶路。知道了。怎么又是分岔路啊？好，这次往这边走。怎么又来了？我先看看啊。好，是这边，然后是这一边，接下来往这边，快，这次这边。哎呀，这岔路也太多了吧！我们会不会走错了呀？放心，我都是看着指南针。怎么了，教练？搞什么呢？这指南针怎么突然失灵了？之前还好好的。哎，会不会是附近有什么磁场干扰呢？这下糟了，那我们该怎么判断方向呢？啊，教练，快看那儿！哦，居然有村庄。那里的人会知道怎么去幻域吗？我看悬，而且万一他们和幻域有什么关系，那就危险了。你们在这儿等着，我先去打探一下。我是你们的教练，论处事经验，我比你们丰富多了。在我调查清楚前，你们就在这儿乖乖的等我回来吧。是。这是为你们好，你们绝对不可以擅自行动，知道了吗？走哪边过去啊？这边吧，应该不会错的。在这干等好没意思哟。而且教练感觉也不靠谱啊。哎，对了，不言，你怎么了？我感应到了，幻域在那边。真的吗？
我的直觉可不会错。快，我们赶紧过去吧。喂，教练让我们别走开啊！哎呀，别那么死板，我们去看一下就回来呀。而且要是真找到了，西恒教练肯定不会怪我们的。对，我赞成。哎，星宇，你也同意的对吧？这可是难得的冒险呢。星云怎么可能会？好啊，哎，耶，这才对嘛。一起去吧。我自己在这儿也没什么意思，不管了，去就去吧。耶！好，幻域冒险小分队出发！然后，这附近也太阴森了吧！怕什么？这才像幻域应该在的地方呀！我的直觉告诉我，幻域马上就到了。是吗？你们快看前面！那件斗篷，它跟之前那个幻域的家伙好像啊！看，他还有陀螺发射器。错不了，他绝对是幻域的人。我这就悄悄过去把他挡住。糟了，被发现了！怎么办？既然这样的话，喂，你这家伙有胆子就和我来一场陀螺对战吧！要是我赢了，你就要带我们去幻域。什么是幻域？哎，别装了！你的斗篷和发射器已经出卖了你，很明显，你就是幻域的陀螺手。你出现在这儿，到底想干什么？你问我想干什么？拜托，看我这打扮就应该知道我是来采蘑菇的呀。采蘑菇？那你腰上的发射器？发什么气呀？真是的，这可是我装水用的水壶。你采蘑菇穿什么斗篷啊？来这里肯定要穿的呀，你们不会不知道吧？知道什么？小心哦，这种青蛙会让皮肤起疹，所以来这儿都要穿斗篷保护自己。走开啊！我们怎么这么倒霉啊？哎呀，真是的，刚刚是谁说要走这边的呀？就是你啊！还会有谁？我们就不该听你的。我也不知道会这样啊！算了，大家没事就好了，毕竟冒险是有风险的。话是这么说了，可是……好了，走吧，我们还要继续找幻域呢。星云还是那么淡定呢，真厉害呀！这里怎么比刚刚那还阴森啊？我也有同感。喂，你们快看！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你们不觉得这个超有幻域的感觉吗？又是感觉？你到底哪来这么多感觉啊？这怎么回事啊？自动门吧！好恐怖！进去看看吧。什么？喂，等啊，星宇！还是别去了吧。这房子太古怪了。喂，星宇！这里面怎么这么暗呢？大家可别分开啊，不然走散就糟了。什么我还以为是什么高手来挑战呢，原来只是群小孩子啊！你们从哪儿来就回哪儿去吧，我可没空陪你们玩过家家。居然敢看不起我们！你这家伙古古怪怪的，到底是谁呀？你别挑衅他呀，顾言。我吗？说出来你可别被吓到了，我就是传说中的陀螺高手，变装魔术师达夫。传说中的陀螺高手，变装魔术师达夫？那是谁呀？不知道。居然连文轩也不知道？难道说你是幻域的陀螺手吗？是又怎么样啊？那还用说吗？当然是！我有问题要请教你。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去到幻域啊？
我可以告诉你们想知道的一切，只要你们能够打败我。不过，你们要是输了的话，我就拆了你们的陀螺，把它们变成我的改装部件。怎么样？这个交换条件你们能接受吗？啊，这也太过分了！怕什么？打赢不就好了吗？那好，他就交给我吧。拜托你了，战神之翼。哦，你的陀螺是平衡型啊。既然这样，看好了。现在我就用我的变装魔术，把我的防御型陀螺变成可以打败你的类型。啊，这是在改装吗？没错，我不是说了我是变装魔术师吗？我的能力就是，不管对方出什么类型的陀螺，我都能一眼看穿它的特性，然后瞬间制定出能够打败对手的最强改装方案。啊，真要这样，那他也太厉害了吧！来吧，这就是我的超级变装魔术。首先，把攻击环改成24个刀刃的超级攻击环，增强破坏力。哇，好大呀！我从没见过这么大的攻击环。接着，换入兼备了攻击能力的重量级凹凸防御环。最后就是把驼肩换成这个特化了攻击能力的巨型驼肩。完成啦！这就是专门对付平衡型陀螺的改装版防御型陀螺。怎么样？怕了吗？这不就是个大点的防御型陀螺吗？应该没那么简单吧？也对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也来改装陀螺吧。星云，用裂破炎龙的部件吧。好。来，给你我的防御环。好难拆啊！你这样不对，你要这样嘛。哎，要我帮忙吗？来吧，我也改装好了。磨磨蹭蹭的，赶紧开始吧！3、2、1，发射！战神之翼，小心他的撞击！原地回转，奇怪，这家伙怎么不攻击啊？糟了！用了太多重量级部件，导致陀螺太重，只能回转，没办法移动了。什么呀？改的也太烂了吧！这可是个好机会，赶紧冲上去发动攻击吧！好，战神之翼，上吧！完了，只顾着强化攻击，结果防御力被我完全忽略了呀，连平衡都保持不了，这还怎么反击啊？星云的战神之翼就不同了，他换上了裂破炎龙，带有3把刀刃的防御环，攻击力大大提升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改装吧！战神之翼，一口气解决它！什么？太好了，星云赢了！干得漂亮！按照约定，请你告诉我们幻玉在哪儿吧。还不能告诉你。你要想知道幻玉的事儿，还得把我们也打倒才行。我们就是被传说中的暗能力量所选中的陀螺手铠甲七星。什么？铠甲七星？1、2、3、4，等等，可你们只有6个人呢。难道说第7个就是这家伙吗？少废话，我就是铠甲七星的先锋，冷酷斗神拉干。至于我，就是人称无敌破坏王的肥盾。我是黑暗之翼无垠。好好感受我们压倒性的力量吧！还有2个没自我介绍呢。别在意细节，这能上了，一定要打败他们。没问题。发射！什么？怎么会？这帮家伙这么弱？我还没上场呢。弱爆了！这下你们7个人都输了，应该可以告诉我们幻玉究竟在哪儿了吧？这，难道说你们不知道？怎么可能啊！幻玉不就在那儿吗？直走左拐，右拐直走，然后瞎玩什么呀？站住！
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我们就是传说中的超能力陀螺团，掌握无数的黑科技，人称人呐。这简直是浪费我们的时间嘛！就是。嘿，星宇，快看那边！啊，是村子，我们快过去吧。哎，等等，不对呀，我们干嘛要过去啊？这一看就知道不是幻域啊。那可以去问问有什么情报吗？你再不跟过来，我们就丢下你了。哎呀，好，去村子算什么冒险啊？怎么了？喂，先别走，这边有情况啊！哎呀，没办法，我自己去看看吧。喂，小朋友，你怎么了？干嘛蹲在那儿哭啊？我的帽子，裤子，它被风吹到上面了，那是妈妈送给我的礼物。这样啊，你别哭了，我这就帮你拿回来。真的吗？当然，看我的吧，超级弹跳！哎，看，前面有间房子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在家呢。啊，喂，他在干什么？他就这么坐在石头上吗？难道是在打坐吗？啊，他腰上有陀螺发射器，他是陀螺手。先等等，该不会又是水壶吧？不，这次不一样。从他那气定神闲的状态来看，我觉得他应该是个经验丰富的陀螺手。可我怎么看都觉得他就是一个普通的老爷爷呀。不懂了吧？真正的高手都不会彰显自己的实力，所以他表现得越普通，那就越说明他是个高手。你这么说好像也有点道理。我绝不会看走眼，我敢肯定，那个人绝对就是高手中的高手，甚至很有可能就是传说中的陀螺仙人。那是什么呀？啊，他站起来了！怎么回事？他这是在干什么呀？我知道了，这是百兽拳，那是一种通过模仿各种动物的动作，发挥出体内野性力量的超级拳法。陀螺仙人练习百兽拳，难道是想将它运用到陀螺对战上吗？好，既然这样，滚！文轩，你怎么也模仿起来了？你们也动起来，和我一起跟着陀螺仙人修行吧，说不定修着修着就能悟出幻域的位置了。这根本不可能吧？你说对吧，小好吧，不会吧？还真丢下我了，这下我该上哪儿找他们呢？是因为我吗？对不起，哥哥。没事，这跟你没关系。有人遇到困难，我总不能不帮吧？谢谢你，哥哥，你可真是个好人。你们几个在这干嘛呢？熊猫滚滚。顾爷，你刚刚上哪儿去了？怎么突然就不见了？抱歉啊，我听到这小孩在哭，所以……要发射了！终于等到了，这就是汇聚百兽拳精华的超级陀螺发射！好紧张啊！快发射啊！快点！3、2、1，不，那是陀螺体操第2节。啊？不会吧？他在做操啊！说好的陀螺手啊！爷爷，你还好吧？哎呦，回来了，乖孙女儿，在外面玩的高兴吗？该不会……这里是我家哦。爷爷为了锻炼身体，每天都会拿着陀螺发射器做陀螺体操呢。真是做操啊！刚才谁说不会看走眼的？陀螺仙人太丢人了。哥哥，谢谢你送我回来，你等我一下哦。拿去吧，哥哥，这是我送你的。这是什么？里面都是我在矿山收集到的宝贝。那我不能要，这肯定是你喜欢的吧？没关系，你就收下吧。爷爷常说，受到帮助就要好好道谢。好吧，那就谢谢你了。哎，我们折腾了这么久，结果什么线索都没找到啊！没办法，明天再继续努力吧。你们要努力什么呀？齐手教练，我说过不许擅自行动的吧？
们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！身为飓风陀螺学院的学生，就应该学会自觉遵守规矩，绝不能任意妄为。下次不许再这样了。是，我们知道了。哎，真倒霉。你捧着什么呀？我帮了个小女孩，这是她送我的，是她在矿山上收集来的宝贝。宝贝，快打开来看看。哦，这些宝贝啊，毕竟是小孩子嘛。等等，这不是指南针吗？要是能用就好了。你刚才说这是他在矿山收集来的啊？难道说？没错，果然能用啊？怎么会？这应该是矿山工人用的指南针。啊，我懂了，他们的指南针配合这里的磁场做了调整，所以能够正常使用。太好了，问题解决了。这下我们可以继续上路了。幸亏顾爷你帮了那个小女孩，这真是好人有好报啊！今天的冒险算是很有收获啦。没错，要不我们来场对战庆祝一下吧？我赞成。准备好了吗？开始吧！3、2，你们几个都给我睡觉去！不要了，快溜！星云他们继续朝着幻域出发了。不过糟糕的是，他们竟然闯入了迷宫森林，而且全都走散了。就在大家寻找出路的时候，森林里竟然传来一阵陀螺撞击声。这到底会是谁在对战呢？